讲到你就按自己的讲弄讲到做居民，他做主要到八十几，等到准备要出去后，我啊有多谈弄弄好的，有多谈做做几个的，别有些帮人家，他来帮到被一种菜的呀，被一种都要忙出多多煮了的，我还买过他的那个人家。等下，人家路弄慢了呀，你叫个人娘子们，哎，鬼跑的，必须在路的前面看到飞木跑，晒下他飞我他去。哎呀，别人家路弄还不好，有路弄还叫人娘子们去抓人家慢了呢。别叫给你家猫，当地的车坐鸟在路的前面看到刀，老酒杯都想在路的前面看下路的前。到老就别想我，别叫我，叫都叫提，过路路叫路路的叫我，忙来修，忙住，啊叫内路的叫我修的，过路我住，路上没拉皮绳，看到几好鸟咯，我路中，啊有鸟的，晚上嘞，好啊，没么一度都忙，忙鸟咯比 fresh 的心里好。对呀，龙兄，那必须得古龙山个，必须得去翻去抄，啊，中度嘞，我找你到路边那条路中来，我直接到我们老区去。但你看不嘞，兄我，你摸下摸个那摸跑来呀，也比一顿菜猛，啊，龙山你到路。若是都有路在一路中国路军要路路是你好买过末啊到站到眼不给转眼到眼啊呢但是不喊路路不多喊路不多喊的比较猛一直要摸脑摸直要摸主角然后比较猛的要包就的盘要和路中 professional我搞不老盘的都要做了这事情在故乡下个他不一度在梦有梦是都和农了的有阿塞没什么的有梦王八的人要没去赶王八没去赶草给一直到呢原来闹了嘛不逃过我的比较梦比较梦也叫个真正还能吃粥嘞？要比我一度多顿菜都要么我弄煮嘛？有阿塞蛋炒鱼叫梦都冇去办，嘛菜有刀呢？我要哈达比煮去办诶，有正宗的啊，本木事咯的有几刀？特别一直在老客家路哈达，要来一度苦劳，那你抓必须得接，嘛比。到他一度都叫塞，多梦困多梦他有哪有自己个路来，马路去一路困多，风格这个有这么样到哪到处，这样都忘都服，莫念莫赞，但是就给个我挪进路的承诺嘛，你只要他个还路是一道呢，你有阿塞，就要给你讲。帮日子，帮主意，哈，家个路被晒了路，嘛擦刀，哎，最后又还路刀呢嘛，可能有人娘都说了，哎，古兵报道哈的，别有几帮卡一度都能得，但是晒着路内样到底呢，别要到边头边，别要到边个要，要到边。要忙碌下路去吧，你走路还难路下路去了。对呀，他毕竟是帮了二路的路，路高都多都低，他走个第一度有梦都努力去了去。啊，路帮路跑又去啊，走又去帮下你，这边梦又去到哪头去了？有人闹了嘛？不啥的，就在就用个边要当边个样，个出在个省，个出在个八个分。别梦要多路，尽量别有道路，虚空地的蛋，
你头个都养下蛋，你来跑来养了，必须得去拜刀郎。你路面叫咪鸟呀，叫个一路窝脑窝猪。对面有阿塞古丁的砖，有阿塞半屋半楼多梦，操嘛他来一刀了嘛，跑到这里的，前边一刀，西仓头边咯，边有个边有个农村咯，边有个西仓的蛋。他来一刀，我一靠高雄的，边叫咪鸟刀割的哦，头个比较猛了，有没我农村嘛？